家好，欢迎回到周末去哪儿放，我是魏志斌。圣地亚哥绝对是度假的好地方，所以居住在这里的你好好感受一下这里得天独厚的好天气、好风景、好活动吧。快来看看有什么好玩的地方，跟 SoFun 一起漫游这个美好的周末吧。 Let's go。本周 number three 介绍的就是 Liberty Station 一廊。周末的 Liberty Station 非常的漂亮，这里呢收集了近200个等级的圣地亚哥当地艺术家，以绘画、雕塑、玻璃作品、高级珠宝和摄影等作品包罗万象，呈现的不同风情与国情。现场依旧除了艺术创作作品之外，更提供现场音乐、儿童互动艺术、街头小吃、葡萄酒和啤酒摊位让民众们选择，是一个不可多得的艺术欣赏机会。加上是在环绕的玫瑰园中欣赏艺术，是不是非常的浪漫呢？本周的 number two 就是家德福夏日狗狗节。这个夏日狗狗节在美丽的海滩社区举办，这里是狗狗爱好者聚会的天堂。夏日狗狗节是圣地亚哥最大以毛孩子为主题的活动之一哦。当天狗狗们可以参加六场不同的狗狗比赛，包括的比赛是有最可爱的小狗、最好看的大狗，还有一个就是最好看的小狗、最好的把戏、最好的穿着等等。除了毛孩子的比赛外，舞台表演和啤酒吧也是不可以少的哦，可以让宠物的朋友们狂欢。你可以在这里享受各种各样的音乐，欣赏当地的新兴艺术家的创作作品哦。本周的 number one 就是 Hillcrest 美食街头市集了。圣地亚哥的夏季艺术和音乐节将于这个周日在 Hillcrest City 举办哦，超过9个城市的街区延伸近半英里的范围。圣地亚哥的居民们都知道 Hillcrest City 是圣地亚哥市中心著名的美食圈与艺术区，越来越多的美食聚集于此，这已经是36届年度社区庆典活动，是圣地亚哥最大最好的艺术音乐节之一，每年都吸引了许多的居民与游客共囊盛举，估计吸引了来自当地和南加州的150,000民众哦，果真是好盛大。活动包括现场乐队，还有电动舞曲 DJ、 艺术和艺术品和美食哦，一个都不少。洛杉矶呈现报道，626夜市今年的华人夜市626夜市只剩下最后2周的时间哦。作为全美最大的华人夜市，626夜市可以说是声名远播，每年举办之际都是摩顶放纵、万童转动，上百个美食摊位依次排开，而且融合了中西式创意美食越来越多。今年除了有盐酥鸡、烤鱿鱼，还有香港的鸡蛋仔、珍珠奶茶等等传统小吃外，还有很多生活的杂货哦，比如是服饰、手工皂、传统艺术品的摊位，真的是让你逛到手软，饱到走不动。今年的626夜市，许多的商家都配合推出5美金的菜单哦，让民众们可以搭配着吃到每个摊位的特色美食。朋友们，赶紧把握这个机会去洛杉矶吃吃喝喝吧。本周电影推荐的就是《朵拉与失落的黄金城》。2009年开播的美国教育电视动画改编成真人化电影，麦可贝旗下公司制作，《布偶历险记》系列的导演詹姆斯·波宾执导，伊莎贝拉·莫纳饰演朵拉，描述的是朵拉带领一群青少年参与冒险的旅程。爱探险的朵拉30分钟儿童动画节目，由朵拉带领小猴子布茨背着紫色的背包和其他拟人化角色冒险的故事。节目设计为鼓励学龄前儿童在边玩边互动的形式下一同冒险。爱探险的朵拉是具突破性的儿童节目，各单元剧都提供合作互动，同时导入西语字幕，充分鼓励并激发学龄前儿童不断面对挑战的自信心。美好的时光特别快，又到时候说拜拜。 SoFun 祝小伙伴们生命充满盼望与喜乐，我是周末达人杰冰，我们下周见。
背包和其他女人。女人